熟了，开锅大吉，子弹头来一把，必须一口闷得下哈。你不放辣油，也不放辣椒的，能有双击吗？老铁不给我放，老铁说放了也不给。那不放更没有。我嗓子没好，好了我再吃辣。哇，太鲜了，太好吃了。这个视频我都不要双击了啊。